负担。这次我帮你整理了数学笔记，争取留数学考高分。给你写得很好哎，谢谢你了。我不仅这个期末要考个好成绩，我还要和你一起上这么的好学校。我们一起加油。同学们，这一节班会课呢，我们就讲到这里。那么，希望大家呢，在接下来的时间里面，认认真真的、脚踏实地的学习，那么争取在中考的时候考出理想成绩，不辜负我们家长的期望。大家有没有信心了？有。写到了。为成长与疫情分，咳嗽新鲜留色心，咳嗽新鲜留色心，咳嗽新鲜留色心。全军跟进也非久，全军跟进也非久，洗手阳光如古人。发了一张吧，发了几个。这也不好了，你这个煤用了软煤，软煤的时候画出来是比较淡雅清新。你先用了这种方法画，画这幅画是比较好的啊。但是这个这幅画的构图也可以，就是用啊中间这个主干呐、这边这个水分没掌握好。所以呢，是每体现的它的浓淡枯涩，所以就这点。以后的时候就是说一定要在这方面多进行练习啊。哎，好。啊，你的字儿呢？让我看看。在这儿。对，这个字来说就比上次你在这儿来的时候又进步得快啊。但是整体构图这幅图哈，这幅画哈，它也是要我们要讲究它的构图，也要讲究它的构图布局。这幅呢，它就是说每一行啊，就是说都还写的比较匀称。但是呢，就是说有些地方，你像这些地方啊，一定要注意离它远一点，不然的话就穿的它侵犯了它下头。我看你最近的时候比较努力，我看那个《中国书画报》上面有几多
这俗话抓点学校来招生，你如果说通过努力给我们再整几张作品我给你送过去，一旦那里就是说哈选用了去的话，你得抓点学校去生产。啊，谢谢老王师，我一定会努力。哎，那好像有些字啊，也就是说要这样写啦，因为你这个是行书，行书来说的话，就是这种笔画不能出现，应该这样写啦，就是说我给你也写一遍，你看哈。这样呢，把风唱出来的呀。哦，我也早上去当领导了，还是我。辛苦你了呀，我们那里办卡费是等你整。不用帮忙嘛，老师把我喊上去了。人才了嘛。哎，你也不出来。嗯，今天学校没有整饭，我来街上给你买了两块包子，街上就只有卖包子的了。哦，太细心你了，简单帮我喂够亲了。今天热呀，玩的很，长得好好哦。这家是一个老头儿在这儿了，他有点没事的，就把这儿经营得很好，整理得很干净。哦，上的是吗？嗯。然后又送你到这儿了吗？哦，好嘛，那你慢慢的回来哟。哎，好。嗯，你等着了。哎。我看吴丹仔带不到来了，如果他也不开的话，我也不开了，中午也带不上来。那今天帮我搬了困难了，酸兮兮哎。今天天气那么冷，帽子感冒。你感冒又准备好没了？这不是问题噻。我们这都不顶人咯。放心，准备好了嘞。吴丹仔可能真的不来了。来了，我这两天来了嘛。你看有些人噻。今天高兴了，心开欢了。哎，是，坐呗。我晓得嘛，反正大家来高兴噻，欢喜该搬嘛。耶，我们感觉我和你们厂里不一样啊。哪不一样嘛？你还那个哪个竞赛有我？当然跟人家不一样了。那我教你，你先上午看，我看你那啥的。不是，你拿的手法就不对，应该那样拿。这样的菜。没有。有点歪，重新再擦。哎，对，就是那样的。是不是？哎，对。耶，成排的教的好啊，来教我们。长安街的大师啊。你们嘛，就不要瞎起哄了嘛。不要得哦，太糊涂了哈。关系不要搬了。哪儿嘛，我都真的不会炒嘛。人家屋里人真的不会炒，你们不要瞎起哄。莫一炒一碗一碗的，交房嘛现在。你是黄总，不要起哄。今天跟人家菜场子名流街弄了那好菜了不哟？菜的有的是噻，我们这边嘛，靠山吃山，靠水吃水，当面条河，旁边随便坐噻。有人才哟！好的，昨天的输了嘛。是不是？要不然你让我拿到一个。我看一下你是哪个拿到的呀？你是的。哎，这都是校友，我拿到去了。来，拿一下。好红高的嘛，你看，这么红吗？哎，你还敢拿到几条？拿过几条呢？不想不忘了啦，哎，我下到二十，哎，对。
上那边是什么的？那边平台又高个，可能是单圈嘛那个。哦，是龙龙。然后我们今天抓了只螃蟹。你就练这个吗？我们这两个螃蟹跨到民间变成免菜了。八个三千狗，一箱都是啷个？哎，你啷个胖呢？这爬山半夜早就消了噻，他要缩胃。今天吃的好吃哟。哎，这跟我妈妈学的噻。你妈妈呀？我妈妈平常在外面搞活的，很忙，平时也不得。好了，你都教好我整了，整得好噻。可以啊，那你中午来嘛？要得。哎，明月，我就不听起来噻，酒啊。看那些，等到我把包抛掉没抓过来。要嘛，也比较多了，不管你了。嗯，用你管了。嗯，人家水真的不错。人家都是关心你们的嘛，一点都不懂。那个酒水我订起好久了。昨晚那个颜色不错。嗯，脏的噻。干一个噻。来，我今天的收获哈，那明儿做菜有点好吃。来，干一个哈。感谢今天帮我擦秧哈。对啊。辛苦大家了。自己抓螃蟹，切得干一点。这可以说就为我擦秧了。为啷样？因为我想是打算杀光看。我说你还是不要杀光我。这事都不懂啊，没办法噻。你不懂的话，多问下我噻。这现在学不懂啊。光子有人好的嘛？好、嗯。好么？对。你看。哎。等于这个人送不回来。老人怎么？怎么样？不，不，热热热，bread bread。Bread 面包 Bread 你等我吃了吧你还在吃饭呢啊我也吃饭你看你那个弄多海椒经常吃海椒对身体不好至少我给你整理菜如果你喜欢的话，我以后都给你整。不但生意好哎，洗洗了。嗯，没事。让我走了。哎。哎，胖点喽。哎，对呀，胖了，胖了。哎呀，好久没吃猪肉了。我好像你没在济南玩，我你都不去了。我都不得了。我只能吃稀饭了，明天。嗯，手艺不错啊，不但手艺可以啊。哦，羡慕哦。羡慕，真是。哎。嗯。你走回来。我的成酒杯，你敢成？你放心，让我成。来。太过分了！你为啷个听人家呀？真的太过分了你！一点都没道理的。我今天晚上学是不来电了咯，明娟，你不是喊我们姐来看流星雨了吗？
流星雨啊。我是今天在挑子来看流星雨的哦。我很正巧，大家现在花毛庄有段书的日子，因为最近可能我很快就会离开了。虽然只有我妹妹看到流星雨，但是我们还有歌声。当山峰没有棱角的时候，当河水不再流，当时间停住，日夜不分，当天地万物化为虚有，我还是不能和你分手，不能和你分手。你的温柔是我今生最大的守候，当太阳不再上升的时候，当地球不再转。明明下来过后，洗一片检查，把自己的认识，把自己的错误洗到位，拿来交给老师，好不好？很好。那这样嘛，你们先去上课，去嘛。陈凯留下。你怎么会这样做呢？怎么会跟到他们一起，这样浪费时间，混呢？初中请假嘛，他们要喊我，我就跟他们一起说说。那你没有想过，这个在耍的过程当中，这个时间就浪费掉了。而且你有没有想过，老师会担心呢？是不是都没想到啊？你台上最近在练习没有？再联系。那你认为，如果按照你现在的这个学习态度，能不能考上高中啊？不能。那怎么办呢？你有没有想过，老师对你的期望很高啊？哎，娘子，来了。我回家给你拿东西了，没有想到你走得那么快。你到星期五嘛，就坐着回家了嘛。哦，我来拿东西给你。那怎么了？你走了。来着。
回家了。啊。那就吧。你想跑你都玩不着。把书包扣进我们里，那就完了。范阿姨给我们叫你飞孩子，我是跑得快的。胖嘛胖，鸟儿叫唤。啊，叫你飞孩子那样没几个。胆子大的，胆子学大的。你上面已经找了吧？邻居家摘秧子，我去帮他摘了下秧子。同学自己家帮点忙也可以的。嗯，这样嘛。最近这网络暑假课还没做完。嗯，快点。管你学那些嘛，要专心点，农村老虎的，读书的，要专心。这样嘛。嗯，王老师让我跟你讲嘛。我长得很好。我学了很多东西，像那些书画呀、书法，画画。谦虚点，嗯，虚心向人学习。学那些要专心点，读到书的话，没读到书的话，在农村老虎的。回来没得事，明天去看点香梅。不过真的没需要呗。嗯，好吧。你看了是吧？我在看古文哦。看古文了吗？有时间了还是抽空看一下。哎呀，那移民的抄下来的故事，包括他写的，他都觉得很不错的，他一本一本的抄下来的。哎呀，那龙王庙表示们真的也抄好了，没得事就跟他唱了，唱了，整点眼前那些。然后书写都做得很好啊，这样的话，哎呀，我们好多家没得事的，坐起都要唱他几个半晚了，在睡觉啊。刚把你们唱了，唱了都唱得到，因为好多时间没唱了。唱了段我听哈，要得，我找个来给你唱，来。哎，就唱这段嘛，教我儿女。第五间带儿女，儿女看脸有规矩，若带他没规矩，如何带有这好儿女？带女来丢后边，巧将带儿锁在先，一个儿不可管，十个儿子不可瞒。老板，你在哪来呢？你一准备拿十块钱，那你想不想要给嘛？我是八斤啊，两百五十块钱。
你肯定没看到我们噻，我在林业站那里啊。那怎么办？我跟你没说了。哪个没说？哪个没办生？那个人读书噻。我不是。你晓得哪个凶的不？这是乱发的不？是违法的，我跟你讲。啊，别让他讲那个了啊！没事了，走。你在？在哪去？我来捡点油啊。油哪里？就在身上起蚊子子啊。啥起蚊子？把它干掉了。嗯，应该是嘛，它全身有口味啊。不是你啊？是我们同学。哦，你在住校吗？他在住校。住校工作就是感染了那个病毒等等这类，是叫空气潮湿的哟，是不是晓得不？被子没晒啊，等等这些情况。可能是嘛？是这样，这里有两药，一种是西药，它也可以安在那儿；，一种是中药，它也可以安在那儿。中药的效果要好点。你看中药没有西药？中药好点嘛，就叫中药嘛。中药像那个银翘散啊，这些它可以清热解毒呀，可以下火啊这种。那我就捡中药啊。嗯。你捡中药这在学校好用没？我在家里面。我在家里面用过。嗯。哦，好好，我捡中药啊。陈凯，哎，明天下午你有时间的吧？我出来学校读书，其他没啥事。你想是哪班呐？过两天班主任要搬新家，你们晓得噻？嗯。啊，我们晓得。我想住在班上的同学买块片，送给班主任做纪念。你的字写得好，到时候我们一起去互相批片，顺便把片背回来。班长也是领下，那肯定要开噻。好嘛，明天我来喊你们。哎，好。我让你来看那个呀。哦，来看照相机呀。我们做了那么多年，是你看这个呀。嗯，我这儿没事的了吗？哦。流浪的人在外想念你，心还麻麻。流浪的脚步走遍天涯，没有一个家。我来把它扣嘛，你出来扣嘛。你看看我这出来了，你问他们今天先晚上耍好歹啊？咋不做啊？熬得很。你咋不抓皮子刮算了？刮烂皮子嘛，我这已经有药了，刮烂皮子嘛。有药快点整噻。晓得的哦。
只有一个家，冬天的风啊夹着雪花，把我的泪坠下。好了，鬼马上来了，我都说了，让我上了公司了，家乡不行了。喊你不要说，你该出来。这个书都找到东部不差，哪里做了？流浪的人还想念你，亲爱的妈妈。哎，吃海椒了。哎，晚上没菜了，菜干还给我。我要整点人，晚上让吃面就整点酒。吃啊，妈，我还在那传着你们吃嘛。你传着我们，你可以吃。看你晚上整的。那烧油条。你爸呢？哎，他咋穿这么紧的哦？那留着烟熬。呀，你的裤，老师傅，还得钱吗？你穿完，你裤裤上没？老师傅，好吃。大晚上的你还没睡觉呢？哦，马上马上。说什么说？来吃个肉。哎呀，我刚用了大刀去。来吃个肉。不是。没事啊，没事啊，明天去接他。好。是哪个慢条斯是不是？是吗？在哪吗？身体，身体一般就算了的。终于在期末考试之前把数学成绩补起来了，谢谢你啊！不错噻，那你几何题的话，以前都不啷回事，现在做得很好嘛。我只能让他多回来有你的帮助嘛。学生心窍，只要多字，就考得很好的。嗯。看你寒暑那个，还在加强。嗯。我们还是有茅草根的。哎，好，我都好久没吃茅草根了。洗得跟书本一样上一样好，是不是？要对自己要求太严格了吗？那你羡慕啷个？羡慕啷个呀？好。嗯，我就羡慕你噻。羡慕我？嗯，有那么多兴趣爱好，而且都还都是那么好。想干啷个事？工作啊！啊！我都不要得的。这个
不管哪个都好好读书。嗯。你是送给哪位的？送给班主任。送班主任是吧？嗯，他姓哪呀？徐福。徐福。啊，你字里就写福老师乔迁之喜。嗯，还有是你们是几个同学送的还是班长？全班吧。全班是吧？嗯，还有说哪个学校？花木中学。班级啊，就是初三二班。这儿就写个花木中学初三二班群体同学和。在这里头弄哈，你先传给谁？哎，好啊。你手别抖嘛，慢慢的写哈。嗯，慢慢的写，不要着急了啊。那写的字还不错啦，慢点写，你手不要抖。不好了中，给姐儿中我嘞。姐儿中啊，还有不是找不到路段嘞。哎呀，高铁是一个人嘛，前头站的。道路上你们要得嘛，我又开了，你干得好哦。哎，你开。我这边就干得好。哎。你要记到老爷爹同学。要得啊。我们呢，就是说啊，要多看作品，啊，这样来说要多练，才能够达到提升。你看人家这里这些的写法，和你这里面这些字，你看这个飘字啊、丸字啊这些，你看别人是这样写的，你看啊。来呀，娃儿呢？娃儿没回来，哪可能在老屋里写喽？好多时间吧。这现在两三点钟了，你还没吃饭啊？等你们呢。等我们等了，他可能转也不转来了。他也搁那里在，在那等他嘛。对，还不能熬啊！非得你要等些不转来，我就走了。嗯，你该休息了。要得，没。行不行嘛？我虽然不曾有过你这样的经历，可是我也是个尝过各种痛苦滋味的人。你的心情我是可以了解的。你因为帮不了马姑娘而自责，我何尝不为帮不了你而难过？试问世上有哪一个人不想看到自己关心的人幸福？可是，当事与愿违的时候，
只好叹一声无奈。胡大哥，如果您要怪的话，就怪胡康人吧。子怡，谢谢你对我的开解。红松，我到肚皮那把石灰上面蹲一下，你帮我拿些走到好，然后我追你。好好，你快点哈。哎哎，好。然后你背一下嘛，夫。没好重啊。啊，没事，我们年轻，我们给你背一下不？对，你好。你给你啊。没事不？你两个人在哪儿读书嘛？你在黄村读书不？黄村读书。哎。你两个娃来乖呀。老张，哎，走得好快哟、哦！你看你整那浪打起来了。哎，早安。我怎么路上没注意耍狗？哎，要去侦查看了。哎。哎呦，好累哟、哦，闲的我。对啊、哦。那厨房乱得很。啊，火太高了。啊，火太难爬了。我也不住了。哎，那个挺忙的啊。确实忙的。我们自己玩喽。你自己个子噻。哦，僵尸飞球凶啊。他不凶啊，为什么嘛？他就现在心情不好了，口子。哪个你那么穷啊？你不晓得腿都不是你的。我睡一会儿吧，我下去帮你整。那、啊、你下来帮我整嘛？哎，我下来给你整。怎么没留？好了，你少穿点了。
就算上我们厂几多，二岁半都在那忙了。同学们，在上课之前，我想给大家讲一件事。我们看到黄松同学旁边的张敏俊同学没有来，对不对？对。那你们知道他为什么没来吗？不知道。不知道。我告诉大家，他去打工去了。张明军同学哦，选择了去打工这样一条路。可是对我们来讲，我们坐在教室里面的同学，我们应该好好学习。打工这条路是不是一条最好的路？不是。不是。我还想再说那么一句话：读书改变命运，知识改变未来。希望同学们下来过后认真的去领会。北山愚公常戏曰：汝心之固，固不可彻，诚不若生冲虚若子。虽我之死，有子存焉，子又生孙，生又生子，子又有子，子又有孙，子子孙孙，无穷匮也。我就选送你到这里了。哎，好。我一会儿就捞，你自己留在外面捞。哎，好。我走了。好。读书的鸟，只有选择出门打工。希望留下来读书的你们努力学习，考上理想的学校。我家的秧子种得很好，很感谢你们。不晓得以后还有没有机会也去插秧，也去玩耍。这次先写到这里，辞职。你们的好朋友张明军，亲笔。1998年5月24日。Thank you.
说安安，咋样？不能，你晓得做啥事呗？不能，不能，你晓得做啥事呗？不能，不能，你晓得做啥事呗？你们两个干啥了嘛？后门同学两个欺负干嘛？你让他做了呗？他做了嘛？后门同学。我帮他把顺眼儿，讲成了。拜拜，谢总。今天这一节课我们来讲作文。生活当中我们会经历很多的事情，但是其中有一些事情也会令我们难以忘怀。那么今天我想分享一篇我们班的黄松同学写的作文《一件小事》。那么他写的是谁呢？写的是我们班的陈凯同学。哎，但是今天陈凯同学没来是吧？黄松，你知道他是什么原因没来吗？不知道。不知道。杨烨，你知道吗？不知道。哦，那好，那我利用周末的时间到他家里面去家访一下，了解一下是什么原因没来。好，那么接下来我们来分享一下黄松同学所写的这篇作文《一件小事》。生活中有许多事，许多小事构成了我们日常的生活。大事可以改变生活，小事可以影响生活。今天我来说一下发生在我身边的一件小事。周日在回学校的路上，要行走两个多小时山路的我们，翻山越岭走一段就有些疲惫了。为了早点到学校，我只顾往前走，没在意身边的事。突然陈凯叫住了我，说自己肚子疼，要去方便一下，让我拿他的东西走前面等他。走了很远，回头看见他帮助一位老婆婆把肥料背着正来，一直背了很远，直到老婆婆家。后来我想了想，我才明白，原来她让我先走是想支开我。她不仅乐于助人，还会站在对方的立场上想问题。从她的身上我看到，在做人方面我们要做好每一件小事，也要做好别人身边的人。同学们，他的这篇作文写得好不好？好。老师也认为写得好。在这篇作文当中黄松同学把陈凯乐于助人、无私帮助别人的这种精神描写出来。
个了，星期六啊，星期天的，抽空时间，也是个行为，这个王老师啊，这个黄蒙中学关心你的老师，就是你那里栽培的话，你在这个湖南艺术学校是不容易的，知道吧？这个在走出这个农村的话，你。我的印象啊，我那儿哎。老张。哎。你回家吧。好，终于收拾好了，准备走嘞。分开呀，他期末考试都没得来，你说要啷个原因吧。晓得。啷个那里认识到他家嘛？那算了嘛，我连问啊，问了到这边提进来。对，我在跟他聊天嘛。好吧，走嘛。嗯。你看。蚊子。没有啊，走。蚊子出去了。陈凯。没有啊，走。那你等会儿吧。嗯，我在这儿等着呢。那我先走了，我看我外婆。嗯。